今天的目标是用最萌的音效打出最酷操作。你被我骗了。哇，这波是个机会哦，天秀。哎，怎么敢的呀？哦，移速好快。别急，他们跑不掉的。我要秀了。哇，好可惜，这波都500块钱全杀了，这么嚣张的，你完了！我跟你讲，我真的好帅耶！嘿嘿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儿就差不多结束啦。大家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觉得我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拜托给我点一个1键3连，还有关注吧，非常感恩大家。那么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